这个牛奶加热消毒器，购买一个新的也就100多块钱，我花20分钟把它换一个电容器好，因为我收获了100块。大家好，我是光头鸡店，邻居家带了一个小孩子，然后他的牛奶消毒和加热器今天晚上突然不能用了，他着急得很，因为像这个东西他每天都会用的，所以我一下班他就把这个东西提到我家里面来，要我帮他维修一下子。故障现象就是通电，开机它不加热，灯光闪烁，紫色灯闪烁，这个一般都是电源问题，大家按我的方法去检查，一般的小家电你都可以维修好。大家看到里面的结构没有，这两边是加热的地方，两个发热盘，然后这上面有两块线路板，这一块是电源板，这下面有块控制板，我们把它拆出来，上面有显示板和按键。现在的家用小电器它通电，灯光闪烁，它不能正常工作，很多时候就是它的这个控制板上面有油污或者生锈，电容板被腐蚀而造成漏电或者供电不良，所以我们只要把这个控制板呢上面的锈迹污渍清理干净，一般情况下面都会解决问题。大家看这块线路板，这个按键下面有明显的腐蚀情况，下面有铜锈，这种情况很容易造成漏电，按键漏电，控制板上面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。用望远镜检测一下，好像有点不正常。电源板拆下来目测一下，没有发现明显的异常。把控制板拆下来，把按键清理一下子，先给它加点锡，然后再取下来，给个特写，大家看到没有，在它的引脚处这个地方两个脚铜锈连接的比较严重。再拆一个按键看一看下面的腐蚀情况，这是无水酒精，用它洗线路板，没有无水酒精也可以用洗碗水洗干净了，再把按键装回去。这个焊接的过程我就不给大家展示了，装回去之后我们用水来通电测试一下子，好像还是不行，它的指示灯依旧闪烁，然后加热器也不加热。这时候我们就要查它的供电电路了，也就是它的电源板。大家注意看啊，这颗电源板它采用的是主流降压电路，这个四四方方的黄色的就是一颗1V的安固电容，这颗电容也是很容易出问题的，它失容，也就是容量降低，会造成后面的电路啊、芯片出现像灯光闪烁等等各种不同的问题。1V的安固电容，我们测一下它的容量，它的容量只有0.7V了，它的容量降低会造成后面的电流啊变小，供电电流变小，那么芯片它肯定不能正常工作。找一颗同样的 1V 的安规电容，我们测一下容量，0.96V，正常，我们把它换上去，再用锡丝把它加固，焊好一点。再把它装回去，然后进行测试。再加点水，尽量不要干烧。通电测试，灯光不闪烁了，加热也开始正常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故障它还是这个电容引起的，电容失容造成供电不足。然后我把它送过去的时候，它硬塞给我一包盒仔，盛情难却，我只好收下。其实有些东西啊，免费的才是最贵的，所以说很多东西啊，学会自己动手才是最方便最经济的。想要学习电子技术请关注我。